因卡鲁塞县爆发野火，产生大量烟雾，邻近的 Sonoma 县、Napa 县和 Solano 县均发布了空气质量警告，持续至周三。根据湾区空气质量管理局的数据，当地空气污染程度可能会迅速升高，达到对敏感人群不健康的水平。建议孕妇、儿童、老年人以及患有心脏病或肺部疾病的居民，应避免剧烈的户外活动，采取额外的预防措施，以避免接触烟雾。湾区空气质量管理局预计空气污染水平不会超过国家24小时健康标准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